我之前在期末考前晕船，后天要考试，然后他就问我说要不要去咖啡厅。他那一科系好像是交报告的吧，然后我想说，可我这样读得完吗？我后来思考了一下，觉得说不行，就算要谈恋爱要晕船，我得保有自己的原则，所以我就说好，什么时候？然后那时候其实我很紧张，可是我根本不知道是因为我终于要跟他出门，我很紧张，还是我考试快到了，我还答应是来大家也不要相信说什么哦，你跟晕船对象出去读书，你会更认真这件事情，因为我全程都在看他，平板放在这里，但它是黑的，它是黑的。结论是可以晕船没关系，但是不要在段考前晕船，真的太危险。在跟我说话吗？读一读期末考，突然发现说，